各位同学，大家好，这里是 TJ 国文电学教室。线上是台糖110年电机类电工机械选择题1到5题。第一题，在此路方面，铁芯的截面积为50平方公分，那铁芯的磁通密度为0.8特斯拉，则流过铁芯的磁通量为多少韦伯？好，那这边韦伯的公式会等于截面积去乘上磁通密度。那截面积这边呢，它给的是50平方公分。平方公分呢，平方的话就是它的公分在平方，那公分的话就是10的负2次方再平方，然后再乘上这个磁通密度0.8，所以说这边等于50去乘上10的，这边平方完变10的负4，再乘上0.8，好，所以算出来会等于4去乘上10的负3次方。好，所以说这边第一题答案我们选到3。第二题，电感器由线圈跟磁路组成，线圈渣数为100渣，磁通的磁阻为5乘以10的5次方安渣除韦伯，那此电感值为何？电感呢会等于渣数平方去除以磁阻，所以说会等于100的平方去除以5去乘以10的5次方。好，所以算出来呢会等于20迷你亨利。所以第二题答案我们选到4。第三题，某变压器高压侧绕阻渣数为250渣，低压侧渣数为10渣，那低压侧的电流为200安培，高压侧的电流为何？这时候就是这个 N1 比上 N2 会等于 I2 去比上 I1， 然后把数字比例填进去就好。250除以10会等于200去除以 I1， 所以 I1 我们会得到8安培。所以第三题答案我们选到2。第四题，若忽略铁芯的磁饱和，那串机是只有电动机的电磁转矩跟电速电流的关系为何？它只要忽略它的这个磁饱和，它在未饱和的情况下，它的转矩一定都会跟电速电流去成平方正比。这是串机式直流电动机的一个特性，所以第四题答案我们选到2。第五题有关3项感应电动机转子堵住试验，下列叙述何者正确？那我们要知道这个堵住试验，它就是相当于变压器的短路试验，那它会把转子锁住，所以会造成它的一个转差率等于1。所以很明显第一个选项是错误的，第一跟第4都是错误的。那我们再看一下，那它相当于短路试验，短路试验跟什么有关？短路试验的话，就是跟电流有关嘛，所以它要加的是额定电流，不会是额定电压。所以这边我们可以选到正确答案为3。那如果有任何问题，这个透过官方账号是讨论区进行讨论。想报名这课程的同学，可以扫描前面的 QR code， 或是点击下方链接进行报名。那前面有我们的 LINE ID 官方账号可以加入询问。听课从上到这边，谢谢各位。各位同学，大家好，这里是 TJ 国文念学教室。线上是台糖110年电机类电工机械选择题6到10题。第6题，3项同步发电机在满载时限电压为400伏特，在无载时限电压为420伏特。此发电机的满载电压调整率为多少？电压调整率的公式，它会等于无载电压减满载电压去除以满载电压，所以算出来的答案会等于 0.05， 就会等于 5%。所以第6题答案我们选3。第7题，某电感器电感为10迷你亨利，储存能量为8焦2，则电感的电流为多少？这时候我们就要代入公式 ，W 会等于1/2乘上电感再乘上电流的平方，8呢会等于1/2去乘上10迷你，再乘上 I 的平方，所以说我们 I 的平方它会等于1600。
我们把它移项除过去，所以电流会得到40安培。所以第7题答案我们选到4。第8题，它机是直流电动机的场电流固定，若转速为600转，反电势为12伏特，若反电势变为20伏特，则转速为多少？电压跟转速的关系应该是成正比，所以我们电压去比上转速，成的就是正比。那我们把条件带进去，12去比上20，它会等于600转，去比上 N2，所以我们 N2 呢会得到1000转。那它题目的选项都没有，所以这一题是送分的。第9题，在单向变压器额定为 100K 伏安，2400伏特比240伏特，若高压侧开路，在低压侧量测到的数据为240伏特、6安培跟300瓦，下列何者正确？好，这题它在高压侧开路，很明显它要求的就是铁损以及功率因素，因为它做的是开路试验，所以说这题只要是求电阻、什么电抗什么，我们都不用去理它。好，那看一下第3个选项，铁芯损失为300瓦，它量测到的数据是300瓦，所以它的铁损就是等于300瓦，3是正确的答案。那4呢？功率因素怎么去算？功率因素就是用我们的频率，更正用功率去除上电压去乘上电流，300去除上240去乘上6，那算出来的数字会非常接近0.21。好，所以第4个选项是错的，答案我们选3。第4题，某台3向6级60赫兹的感应电动机，运转的转差率为 0.03， 输出功率为3000，那输出转矩为多少？功率会等于角频率去乘上转矩，所以我们的转矩呢，它会等于功率去除上角频率。那角频率我们又可以把它写成2π去乘上转速，再去除以60。好，这时候我们要先求转速，120乘上频率去除以级数，所以这边得到1200，这是同步转速。那转子转速呢，它这边有给你转差率，用1减去转差率，就是它的一个转子转速，所以算出来的答案为1164转。那我们再把它带入这个公式，这个输出功率是给3000，然后这边2π去乘上1164，再去除上60，所以算出来的答案大约会等于这个，这边算一下，3000去除上这个121.8，所以算出来大约会等于24.63。那这边你要注意它是公斤米，但它题目要给的是牛顿米，所以你的这个要再乘以 9.8， 所以 24.63 再去乘上 9.8， 就是我们要的答案。所以算出来大约会等于这个241.3，那算最接近的一个转矩数字就是答案就是选250，所以答案我们选3。那如果有任何问题，这个透过官方账号是讨论区进行讨论。想要报名授课程的同学可以扫描前面的 QR code， 或是点击下方的链接进行报名。那前面有我们的 LINE 官方账号可以加入询问。新课总上到这边，谢谢各位。各位同学大家好，这里是 TG 国文电美教室，这上是台糖110年电机类电工机械选择题11题到15题。11题，某两绕组变压器额定为 20K 伏安2400转2400的阶层自偶变压器，那它输入电压为2400，输出电压为2640，则自偶变压器的额定容量为多少？那这题我们可以先把自偶变压器的图画出来。它从200更正了，2400变成2640，很明显是一个升压变压器。那它的功用端这边就是240，那它的一个额定容量我们就是代公式。
用原本的这个容量去乘以1去加上共用端，共用端的话就是2400，然后呢再去除上这个非共用端240，所以算出来会等于220K。所以11题答案我们选到3。12题，下列哪一种试验可以测出3项感应电动机的同损？那想到同损就只会有两个试验，同损呢只会有这个短路试验，还有这个赌注试验可以求出。那一个呢就是在变压器的时候，一个就是在3项感应电动机的时候。所以说12题答案我们选到3。13题，当他机式发电机端电压为110伏特，那额定功率为11 kW，电输电阻为0.04欧姆，电刷压降为1伏特。当满载而且转速跟基齿维持固定时，发电机的电压调整率为多少？好，那电压调整率我们就是要把无载电压跟满载电压求出来。那满载电压它已经跟你讲是110伏特，这时候我们要去求它的无载电压。一的公式就是用端电压，然后去加上电流的话，这边有提供端电压110伏特，功率是11 kW， 所以电流呢就是用11 kW 去除以110，所以得到100安培。所以这边的话就是用100安培去乘上这个 0.04， 然后再加上这个1伏特，我们这个得到它的这个感应电压，得到115伏特。那这时候我们的这个无载电压就求到了，这时候再算电压调整率，115减110去除以110，会等于5去除以110，所以算出来会等于 0.454， 大约。那换算成这个电压调整率，我这边更正一下，0.0454。那你把它换成这个百分比，大概就等于 4.55%。所以13题答案我们选到2。14题，一台220伏特60赫兹为4级的3项感应电动机，它的转子转速为1710转，那它的一个转子频率为多少？转子频率的公式就是用原来的频率去乘上转差率。好，那我们要先算转差率，同步转速呢会等于120乘上频率去除以级数，所以这边得到1800转，所以转差率呢就是用同步转速减去转子转速，再去除以同步转速，所以算出来呢会等于 0.05。那原本的频率是60乘以转差率 0.05， 得到的是3赫兹，所以14题答案我们选到4。15题，一台级数为4级的直流电动机，它有600根导体，采用单分双层叠绕。那它移动的角度为30度电工角，电输电流为48安培，它每级的去磁多少安扎？好，这题就是代公式 ，F 会等于 N 去乘上 I， 那它要求这个去磁安扎，所以要再乘上这个90分之阿法角度。N 呢就是用这个导体去除以2，电流呢就是用电输电流去除以这个叫电流路径数，那再去乘上这个90度分之电极角，我们把它数字带进去，600去除以2会等于，我跟着600除以2去乘以48去除以它的电流路径数 A 会等于，它是单分双层叠绕，所以用 MP 这个公式，叠绕就是用 MP 这个公式。M 呢就是负分数，它这边的话是单分，所以带1。P 就是级数，4级，所以电流路径数就是4，然后去乘上90分之阿法角度是30度电工角，所以这边算出来的话会等于1200。好，那这是它的一个总去磁安扎。
那它要的是每级去值安扎，所以它有4级再去除以4，所以得到的是300安扎。所以15题答案我们选到2。那如果任何问题，这个透过官方账号是讨论区进行讨论。想要报名授课程的同学可以扫描前面的 QR code， 或是点击下方的链接进行报名。那前面有我们的 LINE 官方账号可以加入询问。今天课程上到这边，谢谢各位。各位同学大家好，这里是 TJ 国文电源教室。今天上是台糖110年电机类电工机械选择题16题到20题。16题有一部5载相电压为220伏特，每项同步阻抗为4欧姆的同步电动机，若与另一台5载相电压200伏特，每项同步阻抗6欧姆的发电机并联，那两机的无效环流为多少安培？好，这题我们可以先画一下它的一个等效图。它们两个并联之后，它的一个有效环流就会在这个地方产生一个无效环流 I， 所以电流呢就是用220减掉200，然后去除上流经的电阻4加6，所以说算出来会等于2安培。所以16题答案我们选到3。17题某4级直流发电机会旋转2圈，那它产生多少电机角的感应电势？那我们知道1级它会有180度的电工角，电工角就是电机角的意思。那它现在有4级，那就是180去乘上4，所以得到720度。那它旋转了2圈嘛，所以再把它乘以2，所以我们的这个电机角就是用720去乘以2，所以得到1440度。所以17题答案我们选到3。18题，现有一台110伏特转220伏特，而电容量为 15K 伏安的单向变压器。若你把它接成330转220的降压自偶变压器，那它现在的容量为多少伏安？好，那这题我们可以先画，它是降压的嘛，所以说它是长这个样子。然后它的功用端呢就是110，所以说容量的公式呢就是用原本的容量去乘上1去加上。这个的话，分子上面贴功用端，功用端就是220，非功用端就是这个110，所以1加2等于3， 15乘以3得到45，所以18题答案我们选到4。19题，一台电压差速比为2且2次绕阻为 0.8 的变压器，那它一次车的绕阻为多少欧姆 ？N1 去比上 N2， 它会等于2嘛？那它同时会等于 Z1 去比上 Z2， 开根号。所以我们把两边平方，4呢会等于 Z1 去除上 Z2， 它已经跟你讲为 0.8， 所以它要求 Z1 的话就会等于4乘 0.8 得到 3.2， 所以19题答案我们选到1。20题，一台转举为5公斤米的川基电动机，若你把电流从10安培增加到20安培，转举会增加多少？它是串基电动机嘛，所以它的转举跟电输电流应该是成平方正比，所以你的电流现在变成了2倍，那你的转举应该要提高4倍，所以说就是用5去乘上4，所以得到20。所以20题答案我们选到2。那如果有任何问题，这个透过官方账号是讨论区进行讨论。想要报名授课程的同学可以扫描前面的 QR code， 或是点击下方的链接进行报名。那前面我们的 LINE 官方账号可以加入询问。今天从上到这边，谢谢各位。各位同学大家好，这里是 TJ 国文电源教室。线上是台糖110年电机类电工机械选择题21题到25题。21题，旋转电输式的直流发电机与旋转磁场式同步发电机构造中的电刷、滑环及幻相片，在两种发电机中的功用分别为下列何者？
好，那这边转输是顾名思义，就是它的一个转子，它的转子是电输绕组。好，那它在转子是电输绕组的情况下，这个电输这边留的是交流电嘛？哦，所以说它根据它的一个定义呢，它是在这个转子，它是一个电输绕组，然后它会经过电刷以及滑环，然后再输出，再把它输出出去，再把这个交流电给它输出。然后呢，过来的话是这个旋转磁场式，所以说代表说它的一个转部呢，它是这个基磁场绕组。那基磁场绕组呢，它是直流电，然后呢，它会是直流电输入它会输入之后产生旋转磁场，然后去带动这台机子的一个发动。好，所以说我们可以从这边可以去挑一下，旋转电输式呢，它是用交流，所以2跟3可以删掉。那它是输出输出的话就是要选引出，你这边的话就可以把它想象成输出啦。好，所以说4的话我们可以删掉，所以答案应该选1。那我们再看一下后面这边旋转磁场式呢，它就是导入就是输入的意思，你就可以把它想做输入，它输入绕组，然后再产生这个输入这个直流电给它，然后呢再产生这个旋转磁场给它。好，所以说这边答案我们选到1。22题，一部3相4级绕线式转子感应电动机，介于频率60赫兹的电源，若转子每项电阻为2欧姆，当转子每项电路串接6欧姆电阻启动时，启动转矩等于最大转矩。那它如果把转子切离，再外加电阻启动，它电动机发生停顿转矩的转速为多少转？好，这题的话会比较老实一点，那其实就是脱离不了这个公式，就是比例转移的这个公式。应该说是比例推移 ，R 去比上 S，这边 R1 比上 S1 会比上 R1 去加上串联电阻，再去比上一个新的转差率。那我们把这个条件把它带进去 ，R1 呢一开始是给2欧姆，那这个 R1 这边我们都可以写2欧姆，那它串接6欧姆 ，Rx 就是带6。好，那这个 S2 呢我们不知道，它题目我讲，在你串接6欧姆启动时，最大转矩会等于启动转矩。这个意思就是最大转矩它的一个转差率就是1，所以 S2 这边我们带到1，所以我们可以得到原始的这个转差率 S1。那我们再把它交叉相乘，2的话会等于8倍的 S1。所以这边的话 S1 会得到 0.25。那我们就可以去求它原本发生的这个转速了。原本的同步转速是120乘上频率，再除以级数，所以这边得到1800转。那你原本的这个转差率是 0.25，所以1800减去这个发生停顿转矩时候的一个转速，这边带 x， 这边的话就是会等于 0.25。那我们再把它交叉相乘一下，所以1800减 x 会等于1800乘 0.25 等于450，所以两个相减 x 会等于1350。好，所以22题答案我们选到3。23题，现有3个相对导磁系数，分别为 μA 等于100、μB 等于200、μC 等于300的环形铁芯，那它的一个磁路长度、截面积跟磁动势都一样。未饱和的情况下，下列何者磁通量最大？好，它给你的磁动势，然后又给你的一个铁芯的公式，所以说我们就会知道，它这个的话就是用 F 等于 phi r， 也就是罗兰定律去算它的。那我们要知道这个 μ 跟 phi 的一个关系 ，phi 呢又可以把它写成 F 去除上 r。也可以把它写成 F 去除上 R 的公式就是导值系数乘上截面积分之长度，我们再把它导数会变成 F 去乘上长度分之导值系数去乘上截面积。好，这时候你就会发现它的一个 phi 跟 μ 乘的是正比，
也就是当导磁系数越大，它的磁通量越大，所以我们这边要挑导磁系数最大的。答案我们选到2 C 铁锌。24题现有2台单向变压器使用 VV 连接，介于3项平衡负载，每台额定容量为 20K 伏安，电压比为220转110，频率为60赫兹。那它的一个功率因数为 0.577 滞后时，输出的时功率为多少瓦？好，那我们在使用 VV 连接的时候，它的一个功率呢会等于它的这个市载功率会等于每台的根号3倍，所以 20K 乘上根号3等于 20K 根号3。那它要输出的功率，我们就是用 S 去乘上功率因数就可以了。20根号3 K 去乘上 0.577， 算出来大约会等于 20K 瓦。所以24题答案我们选到3。25题，假设这个图25的变压器为理想，差数比 N1 比 N2 会等于1比2，那它的一个负载段电压 VL 会等于多少？好，那这边我们要算这个 VL 嘛，所以说我们会把一次侧的电路把它转移到二次侧。那二次侧的电路是长这个样子，它这边有一个10欧姆，它要求上面的 VL， 那我们就是把左边的电路把它丢到右边去。那左边电路怎么去丢？我们把一次侧转到二次侧去，所以说这边360转到 N1 比上 N2 的话，这边是1比2，所以电压的话会得到720。那这边阻抗要怎么丢？阻抗的话 ，Z1 去比上 Z2 会等于差数的平方嘛，所以你 Z1 你要丢去 Z2 的话，要去除以多少？要去除以 A 的平方。那 A 呢就是它的差数比 ，A 的平方会等于1/2的平方，也就是1/4。那这边的话，10欧姆去除上1/4会得到40欧姆，所以你把它丢到二次侧，这边会等于40欧姆。那我们就可以得到它的一个电流 ，I 的话会等于720去除以50，所以得到14.4安培。那 VL 呢，就是用这个电流14.4安培去乘上10欧姆，所以得到144伏特。所以25题答案我们选到1。那如果任何问题，这个透过官方账号是讨论区进行讨论。想要报名授课程的同学，可以扫描前面的 QR code， 或是点击下方的链接进行报名。那前面有我们的 LINE 官方账号可以加入询问。今天早上到这边，谢谢各位。各位同学，大家好，这里是 TG 国文能源教室。今天上是台糖110年电机类电工机械复选题26题到30题。26题，电感器由铁粉芯及线圈所组成，若忽略线圈的漏磁及铁粉芯的磁饱和，则下列叙述何者正确？这时候我们要看正反比，就用这个公式去看。电感会等于差数平方去除以磁阻，所以我们可以把它写成这个形式。那我们再来看它的正反比。第一个选项，电感跟差数无关，应该是成平方正比，所以第一个选项是错的。第二个选项，它跟截面积成正比，这是对的。第三个选项跟导磁系数成正比，这是对的。第四个选项跟平均长度成正比，应该是成反比。所以说26题答案我们选2跟3。27题有关开路试验及短路试验，下列叙述何者正确？第一个选项，开路试验为高压侧开路，低压侧加入额定电压，这是正确的。第二个选项，短路试验为低压侧短路，高压侧加入额定电压，这是错的，应该是加入额定电流。第三个选项，开路试验测量铁损，这是正确的。第四个选项，短路试验是测量这个导体的电阻损失，这是对的。所以27题答案我们选1、3跟4。28题，在多组变压器并联条件，下列叙述何者正确？那我们看一下第一个选项，这个接线的极性必须正确极性一定要正确，这是一定要的。那第二个选项，
我们去看容量必须相同。那除了这个极性必须正确以外，我们要去判断其他的是否需要相同，我们就用这个顺时式去看 Vm sin omega t 嘛 ，omega t 就可以把它写成2派 f t， 然后再加上 c 的，就是它的电压要相同，然后它的相位要相同，然后频率要相同，角度要相同。好，所以我们看一下剩下的3个选项，唯一符合的就只有3嘛，电压要相同。所以说28题答案我们选1跟3。29题某台单向电容启动式感电容机中的运转绕组及启动绕组的接线下列叙述何者正确？那我们可以去画一下它的这个接线图。这个地方呢，就是启动绕组。那这个地方呢，就是它的这个辅助绕组，也就是这个运转绕组。我们又称行驶绕组。那这个地方就是离心开关，离心开关。那这个地方呢，就是启动电容。好，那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选项，这个启动绕组跟离心开关串联，哦，这是正确的。第二个选项，运转绕组跟启动绕组串联，启动绕组在这个地方，哦，所以它是错误的。第三个选项，启动绕组跟启动电容串联，哦，这是对的。第四个选项，运转绕组跟离心开关并联，哦，它们没有并联，因为它中间还有串了这些东西，所以它们不是并联的状态。哦，所以29题答案我们选1跟3。30题，它机是电动机，电阻为2欧姆，当转速为1200转，反电势为200伏特，在电输电流为10安培，场电流固定下，那它的叙述何者正确？第一个选项是断电压嘛，断电压就是用这个反电势再加上电输电流乘以电输电阻，所以等于200去加上10去乘上2欧姆，所以得到220伏特。所以第一个选项是错的。第二个选项电池功率 P 呢会等于反电势去乘上电输电流，所以说等于200去乘上10，所以等于2000。所以第二个选项是正确的。第三个选项是电池转矩为多少 ？T 呢会等于这个功率去除以角频率，那功率呢就是2000，角频率呢就是2派去乘上转速1200转，再除以60，所以算出来大约会等于15.9牛顿米。所以第三个选项是正确的。第四个选项是这个电输电阻的压降为多少 ？VRA 呢就是用电输电流去乘上电输电阻，所以说等于20伏特。所以第四个选项是正确的。所以30题答案我们选2、3、4。那如果任何问题，这个透过官方账号是讨论区进行讨论。想要报名的授课程的同学可以扫描前面的 QR code， 或是点击下方的链接进行报名。那前面有我们的 LINE ID 官方账号可以加入询问。今天课程上到这边，谢谢各位。各位同学大家好，这里是 TJ 国营电源教室。今天上是台糖110年电机类电工机械复选题31题到35题。31题在3项绕线式感应电动机方面，采用转子二次侧启动电阻启动的目的，下列叙述何者正确？那这边我们看一下，他说他采用这个转子侧的二次电阻启动，那我们会看一下转矩跟电流跟电阻的一个关系。转矩呢，它会等于功率去除上角频率，所以说我们又可以把它写成它是功率嘛，所以是3倍的电流去乘上电流平方去乘上这个转子电阻，再去除以欧米伽，所以我们的转矩跟电阻成的是正比，所以说它会提高它的一个启动转矩。那电流呢，就是用电压去除以转子电阻，那你的
这个电阻越大，电流就会越小。好，所以说它启动的目的是为了提高启动转矩，好降低启动电流。所以答案我们选2跟3。32题，某台单向变压器额定 100K 伏安，它的铁损为1200，铜损为1800。那在额定电压操作下列何者正确？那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选项，他说功率因数等于1时，它的效率为多少？好，那它的效率会等于这个输出去比上输入。那它的输出呢，就是 100K 去乘上公因数1。那它的输入呢，就是用输出去加上损失的话，它给1200跟1800嘛，所以这边的话就是3K。所以我们可以把它算成100去除上103，算出来大约会等于 0.97。所以第一个选项是正确的。那第二个选项呢，它一样要算效率，它只是它的这个公因数变成 0.6，所以我们这边就 100K 去乘上 0.6。那这边的话就是 60K 去加上 3K， 所以会等于60去除上63，大约会等于 0.95， 所以这个也是正确的。那第三个选项呢，电流为原来的1/2时，它的铜损会变为900。好，那就是它的负载变为1/2嘛，铜损跟负载应该是成平方正比，所以说它的一个铜损应该是乘以1/2的平方，因为它们成平方正比，所以这边算出来会等于这个900去除上，我更正了是1800，铜损是1800去除以4，所以得到450瓦，所以第三个选项是错的。第四个选项呢，一样用1800，那它现在变成1/4的平方，所以算出来等于112.5瓦，所以第四个选项也是错的。所以32题答案我们选1跟2。33题，某台3级，我更正哦，3向6级60赫兹 Y 阶的属龙式感应电动机，若它的转差率为 0.02， 则下列何者正确？我们看一下同步转速为多少？同步转速是120乘以60去除以6，得到1200，所以第一个选项是错的。好，第二个选项他说同步转速跟转子转速差多少？那它的转子转速就是用1200去乘上1减转差率。好，所以说这边算出来等于1176，所以它们两个相差应该是24才对。所以说第二个选项是错的。第三个选项转子转速为1176，这是对的。第四个选项这个电流频率转子电流频率为多少？那我们先算它的转差率，1200减1176去除上1200。好，所以这边的话会等于这个24去除上1200，所以等于 0.02。那这个转子电流频率就是用转差率去乘上原本的频率，所以算出来会等于 1.2。所以第四个选项是正确的。所以33题答案我们选3跟4。34题，某台3向2级60赫兹 Y 阶的感应电动机，转速为3510转，那它的输入功率为 15.3K， 线电流为20安培，那它的定值绕阻为 0.25， 忽略铁损，下列何者正确？那我们可以先算第一个选项，它的定值电阻的损失，它的定值损失，那它是3项嘛，所以这个功率都要乘以3倍，它的损失就要乘以3倍，3倍，那它的电流为20，3倍的 I 平方去乘上定值电阻的话是 0.25，3倍的 I 平方乘上 R， 所以这边算出来会等于300，所以第一个选项是正确的。第二个选项是这个气系功率，那我这边画一张图，气系功率，它这边会有一个输入端，然后过来的话是它的气系功率，气系功率这边还会有一个转子铜损 PC2， 然后去扣掉它就会得到内生机械功率，然后最后就会得到这个
输出功率。那这边呢就是这个杂损，它这个内生机械功率再去扣掉这个杂损，就会得到输出功率。那他说今天忽略铁芯损失，所以我们这个杂损就没有看到它。好，那我们在这个输入功率，基本上输入功率会等于机器功率，大概会等于机器功率。可是它今天多了一个定值的这个电阻损失，所以我们要先把它扣掉，它才会等于机器功率。所以我们的机器功率 PG 会等于 15.3K， 然后去扣掉这个300瓦 0.3K， 所以算出来等于 15K， 算出来等于 15K。那第二个选项是正确的。好，那第三个选项他问转子损失为多少，就是这个 PC2。那我们这边有一个比例，就是 PG 去比上 PC2 去比上 PM 会等于1去比上 S 去比上1减 S， 也就是说我们的 PG 去比上 PC2 会等于1去比上 S， 就是这个道理。那我们的转差率怎么去算它？它给了我们转子转速，所以我们可以先求它的同步转速。120乘以60去除以2，所以这边得到3600。那它的转差率就是3600减3510去除以3600，所以这边算出来会等于 0.025。那这边 PG 我们刚刚算了 15K， 去比上 PC2， 它会等于1去除上 0.025。好，所以说我们的 PC2 会得到多少？PC2 的话就是 15K 就是15000，然后去除上40，所以会得到这个375瓦。好，所以说700瓦是错误的。好，然后再来的话是这个第四个选项，他说电池功率。那电池功率呢，我们就可以把它当成它是 PM 哦。这个因为每个课本每本讲义它的名词可能都不太一样，那它这个电池功率就直接把它当成 PM 就可以。所以说这边我们一样用比例的方式去算它。1去比上，我们这边直接用 15K 去比上 PM， 那它会等于1去比上1减 S， 1减 S 的话就是 0.975。好，所以说我们的 PM 就是用 15K 去乘上 0.975， 好，所以算出来会等于 14.625 k 瓦，大约等于 14.63。所以第四个选项是正确的，所以34题答案我们选1、2跟4。35题，若将单向感应电动机的线圈通以单向交流电源，会产生双旋转磁场。当正旋转磁场之转差率为 0.06 时，双旋转磁场的特性与反转旋转磁场的转差率应为多少？好，那我们看一下，第一个是正反转的旋转磁场大小会相同，这是一定是正确的。不管它是正转还是反转，它的旋转磁场就是同步转速的意思，不会因为它改变方向，那它的转速就会变不一样，这是正确的。第二个选项，它的旋转磁场方向相反，对，没错，它就是旋转磁场大小会相同，然后方向会相反。好，第三个选项3跟4可以一起看，它就是在问这个反转旋转磁场的转差率。那反转旋转磁场的一个转差率就是用2去减掉原来的这个转差率，所以就是用2去减 0.06， 所以算出来会等于 1.94。好，所以35题答案我们选1、2跟4。那如果有任何问题，这个透过官方账号是讨论区进行讨论。想要报名之后课程的同学可以扫描前面的 QR code， 或是点击下方的链接进行报名。那前面有我们的 LINE 官方账号可以加入询问。今天课程上到这边，谢谢各位。各位同学大家好，
这是 TG 的国民电源教室。线上是台糖110年电机类电工机械复选题36题到40题。36题有关直流电机，下列叙述何者正确？第一个选项，电珠绕组的感应电势为直流电，这个是错的，应该是交流电。那第二个选项，这个电刷是属于直流电机的转子。好，那直流电机的转子主要由4个东西组成。第一个东西叫电梳铁芯，第二个东西叫电梳绕组，第三个东西叫换向器，第四个东西叫转轴。所以第二个选项也是错的。那第三个选项，空气系属于这个直流电机的磁弱路径。好，磁弱路径呢是由磁极、空气系、电珠铁芯以及长二所形成的封闭路径。所以第三个选项是正确的。第四个选项，这个主磁极的铁芯，它用薄细钢片叠积而成，这是正确的。所以36题当然我们选3跟4。37题，下列何者是将直流发电机并联运用后所产生的一个优点？好，那我们看一下，第一个的话是这个提升运转效率，这个是没问题的。第二个是提升负载电压，它并联运用的条件就是电压要相同，所以你电压相同并联之后不会把它的电压提升，所以第二个选项是错的。那这个突破单机容量之限制，这个也是正确的，因为你都并联运用就是为了要更有效率的去运用它，所以突破它的限制是没问题的。那增加供电可靠度，就是其中一台坏掉了，那你跟它并联的组都还可以用，所以增加它的供电可靠度。所以37题答案我们选1、3跟4。38题有关改善同步发电机的追逐现象的一个方式，下列何者有效？好，追逐现象呢，就是同步转速不等于转子转速的时候，它就会发生追逐现象，也就是不同步的情况。那你会发生不同步的情况，不是转子转速特别快，就是它特别慢嘛。那你就是要有把它变快跟变慢的方法。第一个选项是增加转子的惯量，那我们知道惯量越大，它的转速会越慢，所以它是调慢的一个方式，所以它是 OK 的。第二个选项是这个在调速器加装缓冲筒，就是说不要让它调过头，就是可以让它慢下来，这也是属于慢下来的方式，这是对的。那3呢，在转轴装上飞轮，那装上飞轮就是要提高它的速度，这个也是正确的。第四个选项装置这个阻尼绕组，这个是课本本来就会提及的，这个也是最常考的，就是它可以去阻止这个追逐现象的一个发生，所以它基本上不是把它变快就是变慢，所以这4种方式都是有效，可以选1、2、3、4都是正确的答案。39题有关比压器，下列叙述何者正确？第一个选项，比压器的高压侧跟低压侧都要装保险丝，这个是错的。它的话只要在高压侧加保险丝就可以了，因为它低压侧会开路，所以不会有电流，就不用装保险丝。第二个选项，大于300伏特以上需要使用比压器。我说过，这个比压器就是相当于降压变压器的一种，所以大电压使用比压器是正确的。第三个选项是高压侧序后推绕至1%，以减少误差，这是对的。第四个选项是比压器的高压需接地，以防止静电作用，应该是低压侧要接地。所以39题答案我们选2跟3。40题，一台直流电动机在直通密度保持不变的情况下，铁损值为150瓦，那它的转速为 A。铁损变成450之后，它的转速会变为 B。那转速 B 为转速 A 的2倍，则下列叙述何者正确？那我们知道，涡流损它跟转速成平方正比，迟滞损它跟转速成正比。那我们看第一个选项，
涡流损在 b 转速时为 a 转速的4倍，也就是涡流损它的转速 b 原本是转速 a 的2倍嘛，那你现在跟转速成平方正比，也就是它的转速会变成2的平方倍，会变成4倍。所以第一个选项是正确的。第二个选项是实质损在 b 转速时为 a 转速的2倍，它转速 a 跟转速 b 差2倍嘛，那实质损跟转速成正比就是1倍的意思，所以说2倍，就是它们之间的一个差距，2倍是没有问题的。那3呢是在 b 转速时，它的实质损为100瓦。那我们知道实质损它是由这个，我更正哦，应该是铁损是由实质损跟涡流损加起来所得到的，所以我们知道涡流损再加上实质损，它会等于铁损嘛？那它的铁损等于150。那我们再列这个第二个方程式，一样涡流损再加实质损，它会等于450。那这边的话倍数就不一样了，它这边知道嘛？它的一个转速 b， 它为转速 a 的2倍。好，所以也就是说，它这边的涡流损刚刚我算了嘛，你在 b 转速的时候是450，所以它这边涡流损会变成4倍。那这边实质损会变几倍？2倍，所以应该是4倍的涡流损加2倍的实质损会等于450。是这样子来的。那我们就可以去解方程式，我们把第一个式值放大2倍，所以这边变成300。那你再把两个式值相减，会得到-2的涡流损，它会等于负的150，所以你的涡流损会等于75瓦。那1倍的涡流损就是在 a 转速的时候，所以第四个选项是正确的。那它过来要在 b 转速的时候，它的实质损，那你在 b 转速的时候，实质损是2倍的实质损。那我们要先知道1倍实质损等于多少。那我们这是把它可以带入第一个式子，所以我们会得到1倍的实质损会等于多少？它会等于75瓦。因为你把这个涡流损75带进去，再扣掉移项过去 P 值就会等于75嘛，所以你2倍的实质损就会等于150瓦，所以选项第三个是错误的。所以40题答案我们选1、2跟4。那如果有任何问题，这个透过官方账号是讨论区进行讨论。想要报名授课程的同学可以扫描前面的 QR code， 或是点击下方的链接进行报名。那前面有我们的 LINE 官方账号可以加入询问。今天从上到这边，谢谢各位。各位同学，大家好，这里是 TJ 国语念语教室。今天上的是台糖110年电机类电工机械非选择题的第一大题。第一题，某台3项限电压220伏特、60赫兹、8级 Y 阶的同步电动机，在额定电压及频率操作，其输出功率为3000，效率为 0.9， 公拎数为 0.9。那第一个问题是求它的转速以及它的输出转矩。好，转速它的公式就是120乘上频率去除以级数，所以我们把数字带进去，120乘以60再除以8，所以算出来等于900。好，所以说转速等于900。那再来要算的是它的转矩，转矩就是用功率去除以角频率。那它的输出转矩这边就是带输出功率，输出功率这边有给3000，然后再去除上2拍去乘上转速的话是900，然后再去除以60，所以算出来等于3000去除上94.2，那算出来大约会等于31.85牛顿米。那它题目要的是
公斤米，所以说我们再把它除以 9.8， 因为1公斤等于 9.8 牛顿，所以我们用31.85再去除以 9.8，算出来的答案大约会等于 3.25 公斤米。那如果有任何问题，这个透过官方账号是台湾区进行讨论。想要报名授课程的同学，可以扫描前面的 QR code， 或是点击下方的链接进行报名。那前面有我们的 LINE ID 官方账号可以加入询问。今天课程上到这边，谢谢各位。各位同学，大家好，这里是 TGA 国文电源的教室。今天上的是台糖110年电机类电工机械非选择题第2大题。第二题模单向电感性负载，端电压为200伏特，电流为5安培，使功率为600瓦，请计算第一个功率因数为多少？第二个是这个负载阻抗值为多少？好，我们先算第一个功率因数。我们知道第一个公式就是 P 会等于 VI cos θ，所以我们把数值带进去，600会等于200去乘上5，再乘上 cos θ，所以我们的 cos θ会等于 0.6。好，这是第一题的答案。再来第二题，问这个负载的这个等效阻抗值。等效阻抗呢就是 Z， 那 Z 呢都会等于我们的 V 去除上 I， 总电压去除上总电流，所以说会等于200去除上5，所以得到40欧姆。好，这是第二小题的答案。那如果有任何问题，这个透过官方账号是讨论区进行讨论。想要报名授课程的同学，可以扫描前面的 QR code， 或是点击下方的链接进行报名。那前面我们的 LINE ID 官方账号可以加入询问。今天的课程上到这边，谢谢各位。